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欢迎今天一起来到濯足日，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最后的晚餐，或者是耶稣设立圣餐日。我们这时候安静自己的心，我们一起专心来到敬拜。愿主与你们同在，愿主也与你同在。我们这时候，我们一起唱第一首诗歌《教会唯一的根基》。教会唯一的根基是主耶稣基督，蒙主从造而兴起，在被召唤主。从天上来寻他，为主圣洁幸福，舍身流血的代价，建立永远记住。水中万邦宣出来，信徒都成一体，教会合理一主的心一心，同尊唯一的生命，同尊唯一天亮，同怀唯一的希望，同蒙恩爱久长，最大的尽了艰辛，受人讥笑毁谤，内证分别了他身，以断叛逆重伤，圣徒教律对幻说，黑夜都必落葬，不计即将变得深，转瞬变见晨光，他虽在地却联合真神三位一体，一向安息的众生奥秘永恒欢喜，直至遗传的谎言看见光荣家乡，到时凯旋的教会得享安乐无疆。上帝爱世人，甚至舍他的独生子耶稣基督来救我们脱离罪恶，并在天上做我们的中保，领我们进入永生。所以让我们以忏悔和信心承认罪恶，坚决遵行上帝的诫命，又与人亲爱和平共处。这时候我们一同来到神的面前，我们认罪，我们同念认罪文。全能的上帝，我们的天父，我们常在思想言语和行为上得罪你，又得罪人，又因自己无知，本性软弱，当做的不做，不当做的倒去做。现在我们痛改前非，决心悔罪，因着圣子耶稣基督为我们舍命，求你赦免我们以往的罪恶，又施恩使我们成为新人，常侍奉你，就将荣耀归于你的圣名。阿们。解罪文：全能的上帝愿意饶恕一切真心悔改的人，愿上帝连续你们，饶恕你们，并拯救你们脱离一切所犯的罪，坚定你们的心智，加强你们行善的力量，保守你们得永生，这都是靠着我主耶稣基督。阿们。这时候我们要读经，经文取自
约翰福音第十三章第一节到第十七节，然后三十一节下半段到三十五节。约翰福音第十三章第一节到第十七节，然后三十一节下半段到三十五节。逾越节以前，耶稣知道自己离世归父的日子到了，他一向爱世间属自己的人，就爱他们到底。晚餐的时候，魔鬼已把出卖耶稣的意思放在加略人西门的儿子犹大心里。耶稣知道父已把万有交在他手里，且知道自己是从神出来的，又要回到神那里去，就离席站起来，脱了衣服，拿一条毛巾束腰，随后把水倒在盆里，开始洗门徒的脚，并用束腰的手巾擦干。到了西门彼得跟前，彼得对他说：“主啊，你洗我的脚吗？”耶稣回答他说：“我所做的，你现在不知道，但以后会明白。”彼得对他说：“你绝对不可以洗我的脚。”耶稣回答他：“我若不洗你，你就与我无份了。”西门彼得对他说：“主啊，不仅是我的脚，连手和头也要洗。”耶稣对他说：“凡洗过澡的人不需要再洗，只要把脚一洗，全身就干净了。你们是干净的，然而不都是干净的。”耶稣已知道要出卖他的是谁，因此说：“你们不都是干净的。”耶稣洗完了他们的脚，就穿上衣服，又坐下，对他们说：“我为你们所做的，你们明白吗？你们称呼我老师，称呼我主，你们说的不错，我本来就是。我是你们的主，你们的老师，尚且洗你们的脚，你们也应当彼此洗脚。我给你们做了榜样，为要你们照着我为你们所做的去做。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仆人不大于主人，奉差的人也不大于差他的人。你们既知道这些事，若是去实行，就有福了。”耶稣说：“如今人子得了荣耀，神在人子身上也得了荣耀。如果神因人子得了荣耀，神也要因自己荣耀人子，并且要立刻荣耀他。孩子们，我与你们同在的时候不多了，你们会找我，但我所去的地方你们不能去。这话我曾对犹太人说过，现在也照样对你们说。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彼此相爱。你们若彼此相爱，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这是上帝的道，感谢上帝。弟兄姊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一起来到这个的，我们说最后晚餐，或者是称为着烛日啊，这也就是说，耶稣在这一天，他为门徒洗脚。然后呢，今天呢，让我们大家呢一起来到去做一些的反思，来到去思考我们今天这个星期四就是圣周的星期四着烛日呢，对我们的这一个的教导，我们可以学习的东西是什么。我们看到呢，大概呢，在约翰福音
第十三章一到十七节，然后呢，我们跳到三十一节啊，第 B 到三十五节呢，这里呢，我们就看得见呢，啊，耶稣在他啊被去客西马尼园祷告之前啊，他被抓之前呢，他跟门徒的最后一顿的逾越节的晚餐，他们当中呢就发生了一些的事情。每当到星期四这个的啊着烛日，或者是英文我们称为 Maundy Thursday 啊，这一个呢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啊一个的记载，因为呢耶稣在这里呢让我们啊看到学到两样事情。第一件事情呢，就是耶稣重新定义逾越节晚餐的意义。耶稣呢，他重新呢让啊逾越节，在门犹太人呢一直在守这个逾越节，纪念着出埃及的经验的同时，耶稣呢把新的定义呢加在这个逾越节的晚餐里面，而就成为了我们今天基督徒常常所说的领圣餐的这个的意义。第二个呢，就是耶稣讲到啊，在这时候呢，他就设立了一个新的命令。耶稣呢，这个新的命令呢是什么呢？啊，在旧约的命令常常就会讲到摩西律法，上帝命令以色列人要怎样去做，而耶稣呢，在这里呢就立了一个新的命令，他就是要门徒呢爱人如己。所以每当来到了圣周星期四，英文 Maundy Thursday， 或者是我们说着烛日，也有说耶稣啊最后晚餐的这一天呢，他有两个的新。第一个呢，就是耶稣立了一个新的命令，然后呢，第二呢，耶稣把新的意义加入了逾越节的晚餐，也就是说，今天我们常常说新月。所以呢，亲爱的弟兄姐妹呢，我们看到呢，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要是耶稣跟门徒洗脚最后晚餐的这一段的经历。我们看到呢，主耶稣在约翰福音十三章呢就说到呢，主耶稣他啊知道自己呢要离开这个世界了，他知道自己呢将要被抓、被打、被钉在十字架，然后呢三天后复活，过后呢跟门徒相处一段日子，过后会升天坐在父上帝的右边。也就是说，主耶稣知道他在世的日子不长了，因此呢他圣经特别记载说什么呢？耶稣爱他的人啊，对不起，耶稣爱属他的人啊，耶稣爱属于他的人。而在这里呢，我们就看得见呢，主耶稣基督他爱属于他的人啊，并且爱到底。他第一样事情呢，就是告诉门徒说，我爱你们爱到底，不管是什么事情发生。在这里呢，第一题我们要反思的，就是我们今天要怎样看待耶稣的爱。我们知道过后呢，耶稣也知道犹大会出卖他，耶稣对犹大的爱又如何呢？这时候我们停停想一想，耶稣知道自己将被犹大出卖，你觉得他对犹大的爱有没有减少呢？为什么？你觉得你又如何呢？你有出卖耶稣吗？耶稣对你的爱有没有减少呢？约翰福音十三章第一节下半部分这样说，耶稣一向爱世间属自己的人，就爱他们到底。亲爱的弟兄姊妹，我的理解，不管我们是什么人，只要我们愿意认罪悔改，回来到耶稣的身边，我们是属于他的人。不管你以前是一个怎么样的人，你是多么恶劣的人，只要你愿意悔改，耶稣必定爱你爱到底。接着呢，耶稣就跟他的门徒说，哎，你们
当中有一个人啊，其实会出卖我的啊，也说不是所有都是好的。当耶稣就跟他们一起吃这个晚餐过后呢，然后呢，耶稣就告诉他们，哎，我要为你们做一件事情。他就拿起啊一个的毛巾束腰，然后呢就拿一盆水就开始洗门徒的脚。这里呢就有门徒西门彼得和耶稣的一段的对话。西门一开始呢，彼得一开始呢，他觉得耶稣你是老师，你怎么可以洗我的脚呢？然后呢，耶稣说，如果你不让我洗，你就与我没有份。西门彼得就说，啊，既然如此，你连我的头也一起洗吧。耶稣就告诉门徒说，彼得说，我只要洗你的脚，你就干净了。耶稣他想表达什么呢？耶稣其实他想表达的是，他谦卑的服侍。他成为一个主，他成为一个老师。以正常来说呢，应该是仆人服侍主人，但是耶稣让我们看到一个爱耶稣跟随耶稣的门徒呢，是服侍的门徒。也就是说，主耶稣说我洗你的脚就够了，你就干净了，意思是说，其实只要我们愿意谦卑的去服侍，那么我们所做的都是美好的。第二个反思我们的问题是如此，耶稣，你认为耶稣为什么要为门徒洗脚呢？那个答案是，耶稣要门徒知道，爱的表现就是谦卑服侍他人。在约翰福音十三章，这里说：“我尚且洗你们的脚，你们也应当彼此洗脚。我给你们做了榜样，为要你们照着我为你们所做的去做。”接着呢，当主耶稣跟门徒洗脚过后呢，他们就又在继续的吃这个逾越节的晚餐。然后呢，这时候呢，耶稣说，哎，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我所做的你们都要做，我所立的榜样是要给你们看，好叫门徒以后也做同样的事情。然后接着呢，耶稣呢，他就啊继续跟门徒说，他就跟他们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接纳我的所差遣的就是接纳我，接纳我的就是接纳那差遣我的那位。耶稣呢要门徒知道，其实我们所服侍的不只是耶稣，而是三位一体的上帝，也就是创造我们的上帝。弟兄姐妹呢，在这里耶稣让我们看到，原来呢我们所信的不是在那边讲，我们所信耶稣不是在告诉大家我们多有能力，我们所信的耶稣其实在告诉我们，一个做门徒的基督徒，我们就是要谦卑的去服侍人。因为耶稣说，哎，服侍听了知道了又照去做的人有福了，但是有一些人跟他一起吃饭的却用脚踢他。就是说耶稣在提醒我们，我们信耶稣的人要做耶稣的吩咐，还有一些信耶稣但是他们不愿意跟随耶稣的方式，而且还用脚踢耶稣，滥用耶稣的名义。我们可以在网上看到很多的对不起，不是很多，有一些的自称是耶稣的使者的人不断的在那边宣告滥用神的名，滥用基督的名来宣告一些错误的事情。我们是否也是应当要小心呢？第三个反思，耶稣说知道了又去做的人有福了。知道什么呢？
爱人就是要服侍。但也有人会与他一同吃饭，却用脚踢他。这时候我们问问自己，我们是真正的耶稣门徒吗？约翰福音13:20这样说，耶稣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接纳我所差遣的就是接纳我，接纳我的就是接纳差遣我的那位。过后呢，主耶稣他就知道他的时候不多了。当他在跟门徒吃这个晚餐差不多结束后，他就跟门徒说，我将要得荣耀，但是当我不在的时候，门徒要怎样做呢？耶稣给他们一个新的命令，他要门徒彼此相爱，正如耶稣爱门徒一样。因为当我们彼此相爱，众人就认出我们是基督的门徒。亲爱的弟兄姊妹，今天在这个世上，我们怎样认出一个真正的门徒呢？不是看那个人有多有钱，不是看那个人多有恩赐，不是看那个人多有能力，不是看那个人多会讲道，不是看那个人多光鲜。耶稣说，只有一个，当我们彼此相爱，像耶稣爱我们一样，众人就认出我们是基督的门徒。而这里的爱是什么意思呢？不是说啊，你爱我，我爱你，或者是不是说世上爱的价值观。耶稣之前刚才读的是什么？爱的表现就是谦卑服侍他人。爱的表现服侍他人，不是可怜别人。爱的表现服侍他人，不是要让别人知道我比你有能力。爱的表现就是单单的谦卑服侍。弟兄姐妹，第四个反思，在现今面对新冠肺炎病毒肆虐一时，我们可以用什么心态面对呢？还记得耶稣的命令是什么吗？耶稣说，我赐你们一条新命令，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我怎样爱你们，你们也要怎样彼此相爱。你们若彼此相爱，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我们同心祷告。爱我们的上帝，我们谢谢你，因为你的恩典使我们今天可以一起来聚集。借着今天的反思，我们谢谢你，让我们可以一起来到学习。主，你是我们的主，你为我们预备了一个的美好的将来，你爱我们胜过一切。主，谢谢你的恩典，因为你让我们能够学习彼此相爱这一个的道理，也让我们学习彼此相爱不是在那边讲，乃是我们要实行出来，正如耶稣你为门徒洗脚一样。恳求天父帮助我们，不只是明白圣经的道理，我们也能够行出来。这时候我们特别要为着一些事情祷告，我们为着世人与神你的关系来到祷告。主啊，愿你帮助我们，让我们无论是基督徒或者是非基督徒，我们都能够认识主耶稣你是我们的救主，好使我们与上帝破裂的关系
能够重新的修复，让我们能够借着主耶稣基督的爱，我们重新回到上帝的怀中。求主让我们的眼能够打开，使我们与神的关系能够和好。主，我们也为这人与人之间的关系来到祷告。主，在世界各种的历史中，我们看见人与人常常有很多的冲突，彼此之间仇恨很多，有时候我们互相的指责，互相的分裂，甚至我们看到越来越多的家庭破碎，越来越多的关系破碎。我们恳求主，让我们在这段的时候，我们求主你怜悯，好使我们能够重新来到建立人与人的关系。我们发现人与人之间是脆弱的，求主帮助我们，让每一个的家庭成员、夫妻、父母、孩子，我们与亲人的关系，我们与朋友的关系，教会的弟兄姐妹的关系，我们与政府的关系，都能够得到修复，让人与人之间可以重新和好，因为这就是我们爱人的表现。求主耶稣基督帮助我们。接着，我们也为这人与其他的创造物来到祷告，求主帮助我们与自然界的一切能够和好。主啊，我们常常在许多的事情上导致社会环境、自然界很多的事情被破坏，我们人常常成为这个破坏的导火线，我们的自私自利使到主你创造美丽的世界的已经破坏很多。恳求天父使我们能够再次的关注你的创造物，让人与世界也能够得到和好。主，我们知道这些的事情到今天为止，我们依然还在罪恶的世界，但是谢谢主，你已经完成了救恩，好让我们有盼望，因为有一天主你必定完全的修复了人与神、人与人和人与世界的关系。我们感谢赞美你，祷告奉耶稣最宝贵的圣名，阿们。让我们这时候我们一同来念本日祝文，我们一起念：天父，我们的上帝，你让我们参与你圣子为教会所设立的圣餐，以传扬他的受死，直到他再来。愿他的同在使我们获得福泽，又在他的爱中合而为一。圣子与圣父、圣灵三位一体，一同永生，一同掌权，从今直到永远，阿们。这时候我们要唱最后一首的诗歌，聆听温柔之声。亲爱救主耶稣面前，聆听温柔之声，时时默想祭司慈恩，时时纪念我主，为你为我主的破碎曾泪诉天良事，我今接受礼乐之悲，为要纪念我主，岂能忘记何西玛尼，看见善恶中毒，
伤痛似你流汗如雪也能忘记我主主被释迦王哥哥他我眼淡淡看住上主羔羊完全献上我怎不纪念主岂能忘记主受痛苦完全为了爱我只要一起一起再生都要纪念我主尽力将近大限降临记忆吞不灵活在你的国降临之时主啊请纪念我祝福愿救主基督吸引你们亲近他因他被定时你们能找到信心的确据稳固的盼望及赦罪的保证又愿全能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所赐的福降在你们中间常与你们同在阿们愿你们平平安安地去服侍主我们明天见